时隔近六年，朝韩军事分界线再次传出炮声，事关半岛局势，尹锡悦的杀意很重了。大家好，不久之前啊，朝鲜与韩国所划定的军事分界线附近再次传出了韩国军队的炮声。有媒体统计啊，短短一个上午，韩军共发射训练炮弹140多枚。就当前的半岛局势而言，尹锡悦政府此时重启边界附近火炮演习，倒也并不令人奇怪。朝鲜前些日子利用热气球往韩国丢垃圾，韩国则用无线电等进行回应。这种做法非但无济于事，反而引来了朝鲜士兵越过了边界，所以韩国就顺势祭出了炮击训练。此举呢，一方面是为了让朝鲜看到韩国在常规军事方面的力量。另一方面，也是对朝鲜的一种警告吧。那意思是说，如果你再有朝鲜士兵越过边境，或者朝鲜方面贸然在边境附近打擦边球，那么就有可能引发双方的战争。或许在有些观众看来啊，尹锡悦政府啊没那个胆子引爆半岛这个火药桶，但实际上，尹锡悦他确实是一个很敢冒险的人。去年轰动一时的日韩和解事件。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，从仇恨到结盟，尹锡悦让两国之间的关系实现了跨越式的发展。与日本结成伙伴关系，这是大多数韩国人想都不敢想的事情，历代韩国总统无论他们多大胆，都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，因为这是韩国历史上不可触碰的禁区。结果尹锡悦倒好，上台没多久就冒着风险，打破了韩国数十年来一直存在的禁忌。与日本结成了共享所谓普世价值的全球合作伙伴关系。由此可见啊，前面多少届韩国总统都不敢这么干，尹锡悦却敢这么干。这样胆大包天、特立独行的人，我们是不能用一般的思维方式来揣度。在尹锡悦的带领下，短短两年时间，日韩之间的血海深仇，如今已经远远小于朝韩之间的矛盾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谁敢保证尹锡悦他不会在半岛问题上孤注一掷呢？别忘了，尹锡悦去年年底曾对韩国军方下过一道可以开枪的命令的。当时他在前线视察的时候啊，命令韩国陆军第五步兵师，如果遭到敌人挑衅，要立即进行报复，粉碎敌人的挑衅欲望，然后再向上报告。这里尹锡悦所指的敌人是谁，相信大家心里都有数。由此我们不难看出啊，尹锡悦在半岛局势中的杀意很重。一旦韩国军方这么做了，那半岛局势恐怕将要被引爆，我们需要高度警惕。好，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